坐下吧。这几日，百哥、峰哥下场考试，只是走了2个人，家里一下子变得清静了许多。回祖母的话，我母亲说这几日她要沐浴斋戒，关门祷告，闲杂人等不许随便吵闹。听说大娘子是如是到3家一起拜，不知道哪位神仙显灵呢？你母亲没有求神拜佛，我可听说离奇阁那边竟然人手一本易经，就连那不识字的都揣着个罗盘到处算。殊不知啊，这人的命是一生下来就定好了的，高贵就是高贵，低贱就是低贱，再怎么算都没有用。吴妹妹，你这是说谁呢？没说谁呀，姐姐，我们姐妹凑聚在祖母这儿闲聊天，你动这么大火气干什么？我祖母，其实不论我小娘求什么，都是替全家求的。你们兄长考试期间，家里一定要和和气气的。你们姐妹更要帮着母亲看好家宅。是。姑娘，你看这太阳都快下山了，咱们不是说了吗？这几日落下这种字眼不准再提，长没长记性？小家子气就是小家子气。要是忌口能考中的话，那庙里的和尚不都成状元了？就是哥哥高中了，庶出的妹妹也高攀不上国公府。哎，你怎么能说出这样不知羞耻的话来？爹爹早就说过，不准家里再争嫡庶。你这样说话，是不把爹放眼里。又来这一手，就没点新鲜的？你就哭吧，哭完了再去告状，我才不怕你。四姐姐，你别哭了。现在全家上下都在考场上，待会儿只怕让父亲听到了，会责怪你。哎呀，姑娘，这天实在冷得厉害，别着凉了。小桃，给姑娘加件斗篷。哎，姑娘瞧什么呢？房楼居然启灯了，听说是齐国公夫妇命人挂的祈福。姑娘，都说小公爷是万千宠爱一身，除了父母，还有其他人念着他。白如身上雪，皎若云间月。
请不用担心，肯定没问题的。还没开门呢，你我是没开门呢，我着急嘛。你得破例陪我去趟樊楼吃酒。父亲，母亲，宫院冷不冷啊？你家人已经等着庄二牢塞了。哎呀，他还在那说什么话呢？赶快过来！二哥，谢谢娘。考得怎么样啊？哎呀，谢谢。我来，考怎么样啊，哥哥？啊，肯定能高中状元，谁也不用我。这几天累坏了，放手，回去娘一定得给你好好补补。回去说，学究猜中才考了3天，倒收了3签。考题和你平时温习的差距大不大？娘这急是担心坏了。跟你说话呢。母亲，您让我先喘口气。我在那龟壳一样的房子里闷了3日了，我得好好透透气。好，透透气。走吧。上车。看到什么了？这么开心？3日没见到母亲了，思念的很，这不要回家了吗？我不知不觉就高兴了。你这嘴啊，越发的甜了。雪娘的男人迟武今日被厉小娘打发回扬州，说是去采办东西。真是会挑时间。眼下全家人都等着放榜，没有心思想别的，也就没有人会注意到他了。今日去见姨娘子吗？不是今日，是现在。你马上去客栈，告诉姨妈蛇已经露出来了，只要她跟着迟武，不愁看不出端倪。姑娘，你让我假装送姨娘子深夜回扬州，又把姨娘子安顿在客栈的时候，我真不知道姑娘想做什么。那你现在知道了吗？钓鱼是要下弯钩和鱼饵的。现在，咱们就听着消息吧。今天早起这一炉香烧得真漂亮，状如莲花，那可是上大吉之兆，估摸着这次我家百儿必定高中。是，一定高中。如儿怎么还不出来？这好不容易熬到放榜，居然还懒成这样！快去催催五姑娘。成败在此一举，百儿
儿要给为娘争口气，最好我儿高中，那小兔崽子名落孙山，到时候看他啊！大娘子，大娘子！这笔太用力了，出格了。你心中有事要破，写不好的歇歇吧。我能写好。你心里挂着小公爷的榜，怎么能写得好？我没有。我活了这一把岁数，好歹这点事情是看得出来的。大考前夕，小公爷打着拜谢圣家的旗号来送礼，实则只是为了叫人送东西给你，这不是秃子头上的虱子，明摆着的吗？哎，你是我心头上的肉，我自然是想你能得世上最好的姻缘。齐元若人是好的，家世也好，只是家世太好，父母严峻。你若过去，其一未必能登正室，其二就算登了正室，也是遭罪的日子。这节你要想清楚了。平年郡主，心高气傲，展望远大，其大非偶。孙女都明白，就是有些难受。大娘子啊，出门急，不留神摔了个跟头，扭伤了脚，正嚷着要请郎中呢。榜在那儿，看不看的都是那样的名次。老太太说的是呢，主君说就让吴姐儿看一趟算了，可大娘子说什么都要亲自去，正嚷嚷着呢。灵儿，你陪你吴姐姐去一趟。官家不便出门，要派宣抚使，你就是我的宣抚使，代替祖母给孙儿看榜，名正言顺。谢谢祖母。自古啊，这汴京就有往前择婿的风俗。那些人啊，就守着发榜的日子，守在公园门口，看谁要是中了，就抢到自家车里，逼着跟自个儿女儿成婚。咱们可得小心，这二郎被人抢走了。那些人多半是市井中人，江湖上户。你别再提这种上户了。上户不上户的也就算了。就是二郎那性子是知道，他要是真有情人，也不知道他会选谁，这是会影响他的仕途。那外人还养着个娼子，可曾想到我自己的仕途啊？要是能劝二郎把那女子赶走就行了。可他那脾气，肯定是不肯。他敢，这一颗他中与不中，都要逼着他与那女的分开。若是不肯，那我就砸断他的腿。老爷莫急，这段日子二郎可是比以前不是多了。再说了，也没有谁是一考就中的。二郎若是未中，你可不许说了。
全体出动，生怕你金榜高中的哥哥被抢走，连妹妹都来当守卫。我瞧那人着实不错，相貌英俊，气度也好，有那么几分卓尔不群的味道。如果是他中了，王兄，你可千万不能给我抢啊！哼，陆员外，你呀，尽管拿走。哼，怎么了？他就是顾廷烨，我不跟你抢。这原来是他呀！风流镇里急先锋，牡丹花下赵子龙。我女儿宁愿守一辈子，也不会让他给祸害了。这倒是。听见没有？没人愿意找我这样的当女婿。走吧。怎么样？第几名？我没看见公子的名字。怎么可能？我们几个每个角都看了一遍，真的没有。我亲自去。母亲，您就别去了。他们4个人8只眼睛，找了大半日都没找到，可见是真的没中。万一这几个眼瞎看漏了呢？母亲，母亲，就这个脾气，看了以后啊，你就死心了。中了！二哥在那，二哥中了！二哥中了！二哥中了！第13名，二姐告诉咱这个好像更小的。谢谢。哎呀，这位才貌双全，那是国家栋梁啊！女人下个地板干嘛呢？二郎中了没有？我有好消息了，我就给你报喜。好。哥，你在哪儿呢？我找着呢。是我不争气。一次就中的是凤毛麟角，本朝开国以来也没几个。这次不中，下次再考就是了。哎，小六，25号。怎么会没有啊？你愣着干什么呀？还不快找！不可能没有，我自己写的，我怎么可能没有呢？这位公子啊，你是头一次考，你这么年轻，将来机会多的是。这次不中，下次再来呀。你说什么呢？你说什么呢？我怎么可能考不中呢？你说什么混账话？没中就是没中，丢什么人？还不快回去！怎么了？回去。回府。停车！干什么？盛长柏好像是中了进士，我跟他同堂上课那么久，理应去道个贺。对，这是应该的礼数。你去吧，我可丢不起这个人。
长柏兄，其实圆肉哥哥家世如此显赫，也不必非要科考才有前程。不是前程的问题，小公爷为这场科考磨砺许多年，又没中，他一定很难过的。这有什么好难过的？到时候请旨求个阴官就是啦。给两位妹妹道喜。圆肉哥哥不必伤心，没有几个人一次就高中的，有好些人家考到7老8十还在考呢。我没事的。六妹妹，我们好久没见面了，你可还好吗？我好啊，我很好。我也许久没见圆肉哥哥了，哥哥怎么不问问我好不好？你满面红光，声音洪亮，一看就很好，用不着问。小公爷，科举艰难，世人皆知，下一科再考，一定能中。你真的愿意相信我还能考对吗？我相信你，小公爷，你才华卓然，我姐姐最清楚了。啊，我们都知道。是啊是啊，你别气馁。妹妹这话，我一定牢牢记住。下次科考，我一定要考中。那我先告辞。瞧见没？方才恒儿他跟霜打的一样，跟盛家的姑娘说了几句话，就欢欣鼓舞，从容进退。这些小门小户的丫头，可都不简单啊。盛家姑娘漂亮。我是说，若是恒儿喜欢，就打听打听。姑娘娶人家了没有？你老糊涂了吧？他们家有什么爵位吗？中了！二哥哥，其实不中也没什么的，我陪着二哥哥再念几年了。咱们回去吧。温良也不小气。其实你说日下像苏家那样的有几家呀？大多数不都是没考中的？就这齐国公府，他们家也都没中。我现在才知道，为什么当年我外祖非要把我娘嫁入侯府。啊？那些抢进士的商贾人家，和我白家都一样，都是为了儿女的下半生。我本以为我比别人志气高些，可没想到我落了榜，原来我跟他们也是一样。哎呀，二哥哥，你是侯府嫡子，你怎么能跟他们一样呢？我跟他们也没什么不一样。哎呀，你就是跟他们不一样，你就是为了争口气才来的。这口气散了。这一次考不中还有下次，可是你可千万别想不开啊！慢点，慢点！儿啊，真是给娘争气呀！不枉我辛苦生你养你。长柏，
你给盛家的门楣风光了，总算没有辜负父亲的期望。你休要这么说，你就是最好的。快，得赶快犒劳犒劳我儿子。开喜宴，谢师宴。放10礼炮仗爆竹，10周散钱。爆竹？当然了，这么大的喜事儿，还不得放爆竹庆祝一下？放10礼爆竹。这下好了，大娘子以后啊越发嚣张了，这如来还不得踩到我头上去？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进去！现什么眼？母亲，母亲，给母亲道喜了，百儿不负众望，金榜题名了。好，这我已经知道了。来，大家坐。我且问你，外面这样闹哄哄的，是做什么？我正叫他们扎爆竹呢，百儿高中了嘛。今天晚上家宴的时候，咱们全家好好热闹热闹。是要闹的，叫京城都知道盛家的儿子中了，是吗？啊？都在我家叔叔念书，齐小公爷没中，顾家二郎也没中，咱们家这样大张旗鼓的庆祝，是想打齐国公夫妇和顾侯爷的脸吗？快去！去叫那些出门采买的人都回来！关门闭户啊！什么鞭炮啊、粥场啊，不开不放了。住在京城，竟然这样憋屈，那王公贵戚挤得满街都是，还要看人脸色，竟还不如扬州。大娘子，你不必觉得扫兴。咱们关上门来庆祝也是一样的。是啊，我早就给二哥备下了贺礼，就等他金榜题名奉送呢。还是明丫头懂事，比她几个姐姐都强。五姐姐也准备了礼物，比我的要贵重许多呢。我拿着笔。百哥寄予重之言，官人，总该给他说亲了吧？再拖下去，咱们百哥可就要过了年纪了。此事急不得。之前我为何执意不许啊？你想啊，我这辈子进中书是无望的，了不起，将来混个银星光禄大夫，能3品荣休，那就很体面了。若百儿无岳家提携，他能走多远呢？若他只是个秀才举人，那谁家愿意来提携他呀？大娘子休要怪他拖着百儿不议亲，这也是当初我对他的做法。当初他也是中了地登了榜，我才有脸到你们王家提亲的呀。母亲说的是，我们王家也是有些好处的。母亲，昨儿我娘家姐姐来串门，她把外甥女儿允儿带来了。我瞧着那允儿，相貌性子都不错啊。允儿小时候我见过，是不错。等将来她有了可信的人家，成亲的时候，知会我一声，我好封一份厚礼。是。百儿年少中榜，才华斐然，做什么亲？咱们得慢慢商议，急不得。对，你思虑得很对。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考前少出去鬼混胡闹，你就是不听。你说你要是把那喝花酒的功夫都用在温书备考上，那如今
也许也能金榜题名了，还用得着那边去耍威风吗？害得我也被你爹爹数落，说平日对你管束不严。近2日，爹爹都住在威瑞轩，也不过来瞧瞧咱们。哥哥一人落榜，害得我跟小娘都要一起受罪。还有如兰那丫头，尾巴都要翘到天上去了，走路都恨不能横着走。真是一人无用，累死3局。科考1年就中的那是凤毛麟角，考个17、18年考不中那才是常事。那二哥哥怎么就考上了？你平日里不是说你的文采比他好吗？不怪你，难道要怪我不成？如若我是个男人，能出去考试，谁还指望你呀？二哥哥的妹妹天天给他烧香拜佛，给他祈福做针线活。我的妹妹倒好，下场考试的护膝都是明兰送，整天就想着吟诗作赋，嫁入豪门，要不然就是跟如兰抢风头，指望我。你要我给你做什么针线？你成日里被你房里那几个小妖精围得团团转，你要我做什么？都闭嘴！嚷嚷什么？这是什么好事儿、光彩的事儿吗？这要是让人听见了，你脸上也无光。还有你，你说你考试能耐不济啊，回到家里倒有力气跟你妹妹拌嘴了。我告诉你，你妹妹才比谢道韫，她想嫁高门有什么错？倒是你，说考不上功名，日后没个一官半职，那说不定还得靠你妹夫来扶持呢。谁要别人扶持了？我的好友中那么多世家子弟、豪门勋贵，哪个不能扶持我一下？干嘛非要靠妹夫？还有你，墨兰，以后别说我考不上，下次我考肯定考得上。娘，你看，哥哥还骂我，我告诉你啊，这几日你爹爹高兴，你老是这个样子，惹他不高兴了，他更不来了。我还有扬州的事情要烦呢。哎呀！小九，哎呀，说得好！是啊，哎，有件事情啊，我百思不得其解。你的文章我是知道的，居然会没有中，到底是哪里有失呢？下笔水字势过高，我的文章其实也没有这么好。哎，听说齐国公夫妇放榜第2日就去主考的家中去拜访，询问落榜的缘由。顾侯爷难道没去问问啊？齐国公和君临郡主爱子如命，我家那老子恨不得我钻在地缝里面别出来丢人现眼，他怎么可能去帮我问呢？来，喝酒。我父亲在朝中不过就是个从五品的小官儿，故作清高，从不结交逢迎，就知道逼着我死读书。我还是个庶出。王侯将相宁有种乎？庶子想嫡子难道就一定能成事儿？你家那位兄长，我就没见他笑过。这样的人，就算考中了进士，到了官场也一样是寸步难行。我觉得有光兄说的有道理，这个形势你得看清楚。镇上无子，那些朝中大臣恨不得每日都跪在朝堂内，求着官家过及宗室，雍王雍禄，燕王抢干，这天下还不明了吗？你是说燕王他？哎，心里知道就好，别说出来
啊，知道，明白。哎呀，燕王出身高贵啊，穆家是3朝重臣，荣华富贵绵延不绝，手下能臣武将比比皆是。朝中除了他，我还真想不出还有谁啊。哎呀，还是皇家好啊，不用科考，不用寒窗苦读，你上哪儿去了你啊？我在这儿等了你1夜没合眼，本来想派人去找你，又怕惊动你爹，得让魏瑞生的人拿了把柄。你这是去哪儿了？我昨天临出门的时候不是说了吗？邱三郎要宴请好友，让我作陪。平日也这样，何必大惊小怪？你平常何时夜不归宿啊？难道昨晚你是睡到哪个小贱人床上去了不成？哎呀，阿娘说话何必这样难听？不是小贱人，是花魁娘子。你这不争气的东西，考试落榜，你还去喝酒嫖娼，你让你爹爹知道了可怎么了得呀？你想过没有？知道就知道了。那邱公子是什么人啊？他父亲，他伯父，都是燕王的家臣。当今皇上无子，燕王登基，他就是新皇。我结交这帮人自有我的道理。哎，阿娘不是说我若考不中，需要我妹夫扶持，我偏不。你慢点，小燕。燕王，你快去给三哥弄点醒酒汤。是，小娘放心。侯爷，这大清早前来，是不是为了你家二郎落榜之事啊？犬子无才，我也是想过他考不中。可若是他还想再考，却又不能不问清楚他到底差在哪里，免得下次再犯。可此事我真的不知道如何提起呀？为何呀？前日齐国公夫妇也来问过我，他家的齐少公爷，那真是天资聪颖，文章写的是花短几寸，但却失了刚骨。如果能再接再厉，潜心磨练，日后再考，必有可望。是，那犬子的文章呢？哎呀，此正是可叹之处啊！令郎的文章，我和2位主考官看过，那可真是文辞俱佳，气势恢宏，字里行间颇有效仿范文正公之志，过奖。按理说，应该是榜上有名。那可为什么又落榜了？找2个人，把那个聂叔给我找回来。二公子已经回来了，吃醉了酒，睡下了。他还有脸吃酒啊？给我打进来！小的不敢。你个畜生！你还有脸睡觉？你知道你闯了多大的祸吗？知道吗？考试不中也算闯祸？这顾家家法还让不让人活了？
弄洋务端是什么东西啊？啊？赴京考试却沉迷花间柳巷，屡试不中，做些闲散词曲倒也罢了，喝得烂醉还说什么中举及第不如秦记花楼。官家是金口玉言，不让他再考，你却为这样的东西滥嚼舌头啊！无端先生旷世奇才，难不成父亲为了他的事儿也要来打我？我打不死你，我打不死你个畜生！你在外边胡言乱语，为杨务端鸣不平，这话传到了陛下的耳朵里，不光是把你从三甲上给刷下来了，还让你和那杨务端一样，50岁才能考。你要是平时老老实实待在家里，不去勾栏瓦舍、大放厥词，怎么能落到这个地步？你还说我不给你活路？我知道，我知道了。你看出去。朝花开傍柳，寻香无觅庭后。纵饮朝霞半日晖，风雨捉不透。一人共长消瘦，太高冰泪难流。锦书送罢莫回首，无语虽可偷。昨夜玉树风骤，浓水不消残酒。试问卷帘人，却道海棠依旧。知否？应是绿肥红瘦。昨夜玉树风骤，浓水不消残酒。试问卷帘人，却道海棠依旧。知否？应是绿肥红瘦。知否？应是绿肥。